刚刚呢，我们看的是函数在一个点上的点距，现在我们要看的是函数在一个区间上的点距。假设呢 ，i 是一个区间，我们说函数在一个区间上连续是什么意思呢？啊，意思是说函数在这个区间上面的每一个点的连续，好，所以它其实蛮直白的。好，我把它写下来。如果说对于任何的 a 损害 f 呢，都是在点 a 连续。如果在任何 i 里面的点 a 来说 ，f 在 a 这点都连续的话，那我们就会称 f 在这个区间内算是连续的。在点连续的话，我们会有 at， 在区间上连续，我们会有 on。所以这是在区间上面连续的意思。比如说，我们举个例子，比如说以 x 分 z 的函数来看。对 x 跟 z 这个函数来看的话，我们可以知道说，基本上它只要大于零的地方摸起来都滑滑的，就是都连续。那既然它在大于零的地方连续的话，那我们就会说这个 x 跟 z 呢 is continuous on 这个零到无限大。对，我们就会这样写。所以这是一个简单的例子。那我们要去介绍这一个。在区间上面连续的用意是什么呢？等一下我们会讲两个很重要的定理，一个呢叫做中间值定理，另外一个呢叫做最大最小值定理。等一下你就会知道它的意思是什么。好，我们现在来看一下一个我们未来会一直使用的 notation。这个 notation 我也会一直使用。这个符号是一个学术上面大家都认同的一个记号，只是说这个记号我们课本没有。所以大家要特别清楚，这句话是这样子的：以后我们写 c 挖号 i， 那你的 i 就是指我刚刚的区间，那前面的 c 就是指 continuous 的第一个开头字母。那 c 挖号 i 的意思是什么呢 ？c 挖号 i 的意思是收集所有在区间上 i 连续的函数，只要一个函数在区间 i 上都连续，那么它就会是在这个集合里面的成员。好，我写下来。所以它是收集所有函数 f， 那 f 呢？它从 i 到实数，那它的条件是 f 在 i 上连续。好，只要我们的函数在 i 上连续的话，我们就把这种函数放在这个集合做一个集合。所以从记号上面来看的话，我们来看一下这边当个例子来看，这个函数是 x 分之一。这个 x 和 z 的函数呢，基本好像它就会属于 c 零一零无限大，好 ，c 零无限大就是这样子。那类似的，如果说你现在是在一个 b 区间上面，那我们的符号上，虽然你一开始可能会想说就是括号，然后 a b 嘛，你跟我这样讲，这是一个 b 区间，在整个 b 区间连续可能讲不这样写，但是呢，我们在数学家哈，啊，数学家都很懒散，他们会习惯把这里括号写成是 c。括号一，这个样子。好，所以这是一个特别需要注意的一个 notation。这个 notation 我之后因为黑板比较难书写，那数学家也都很难算，所以我会用这个记号来表示。好，下面我们就来看一下，在这个小节当中的关于连续函数的两个很重要定理。第一个定理叫做极值定理 （extreme value theory）。Extreme Value Theorem 它的简写就是 EVT， 这是一个专有术语。中文的话，你可以翻成极值定理。这里的极就是极大值、极小值、极值。极值定理，极值定理的中文另外一个翻译就叫做是最大最小值定理。什么意思呢？来看一下，从图像上来解读哈，你可以把它理解成就是说，假设你有一个 x 轴，然后你有个 b 区间叫 AB。并且考虑有个函数，它是在这个 B 区域上面是定义的，就是比如说它长这样，它在 B 区域上面 AB 上是可定义的函数。对这个函数来讲，我就问你，请问它有最大值有吗？在这里，
他们就这样子嘛，有吗？在这里。好，所以呢，结论就是这样子，它会有最大值，也会有最小值。好，这叫做 maximum， 这叫做 minimum。所以呢，什么叫做 equivalence theorem？ equivalence theorem 它的意思是说，只要我的函数 f 在 b 区间上面是连续的话，那么这个函数在这个区间里面就一定可以找到一个点，这个点的函数是最大的。可以找到一个点，这个函数的点是最小的。好，把它用文字写下来。好，所以呢，写下来的话就是说，如果 f 它属于 c a b 的话，请注意这里是 b 区间，很重要。那么，函数 f 在 b 区间 a b 上。必有最大值以及最小值。这是等这样的一个叙述。对这个叙述来说，同学们必须要注意，这里也需要注意的事情是，这里的 B 区间很重要，一定要是 B 区间，也就是它的区间一定要是这种。如果它不是 B 区间，这个叙述可能是错的，可能是错的。比如说举个例子，假设说这是 x 轴，然后这是 y 轴，我们考虑一个函数叫做 log， 好的，叫做 log， 这是 y 等于 log x。对于这个函数来看，我们可以知道说它的定义本身就是只有在大于零的时候才有定义，而这个函数它在哪些地方是连续的呢？显然它是在零到无限大是连续的。所以它会属于 C 0无限大，但是这个区间它是 B 区间吗？它不是 B 区间，它是开区间。既然它是开区间的话，那就代表说这个定理可能是错的。那实际上这个定理是在这个情况下是错的吗？对，它是错的。为什么？因为它这个地方呢，首先它没有最大值，它没有最大值，因为它这个它一直不停增长下去。再来，它有没有最小值？没有，因为当你的 x 从右边趋近零的时候，它的函数会一直掉下去。它会越来越趋近于负无穷，它会趋近于负无穷。所以从这个图示来说，你可以知道说，当你的区间并不是一个 B 区间的时候，它就不会有最大值，也不一定会有最小值。啊，这是不一定，不代表说它一定不会有。请注意这里的逻辑顺序。当然，有可能你现在是在一个开源上这里，但是它有最大最小值也是有可能的。比如说，你可以考虑啊，像是你只有在开源上定义哦，就是像这样子，比如说是一二。啊，这是开圈上定义嘛？它这个常数函数，那它有没有最大？有嘛？就是这个值。它有没有最小嘛？有嘛？就是这个函数值。所以在开圈线上面呢，它是可以没有最大值，也没有最小值，但是不代表它一定没有最大值，没有最小值。那不管怎么说，这里的条件就是 B 区间，这是特别需要注意的。在我们的微积分的课程里面，我们最喜欢讨论的是跟 B 区间有关的事情。那当然，这个定理呢是可以严格的做证明的，但这个定理的严格的证明呢，我们会需要更多的一些预备知识，而这个预备知识已经超越了我们的微积分的课程内容。大致上是要等到在比如说高等微积分课程才会去做介绍，可能要去介绍，比如说什么Bogdanovich 定理啊，比如说什么区间化定理才能够解释这个东西。那这个东西，这些定理的对大家来说可能就已经是更难的一个东西了，那我们就不去介绍它，就是只讲这个定理的这个直观的意义。好，这是第一个定理。那再来第二个定理是更重要的定理，叫做 intermediate value theorem， 叫做中间值定理。中间值定理呢，简称叫做 IVT。什么叫 IVT 呢？我画个图示来做一个直观的理解。假设这是 x 轴，这是 y 轴。假设这是我们的函数 f。假设这个点叫做 a， 假设这个点叫做 b。好，那对于点 a 点 b 来说，点 a 所对应的函数值，因为我们现在是假设在 b 区间连续，等下我们会给条件在 b 区间连续。那既然在 b 区间连续的话，那 a 点这地方应该都连续嘛？那 a 点所对应的函数叫 f a。那 b 点所对应的函数值呢？在这边。
什么叫做中间值定理？中间值定理是这样子，我现在在 FA 与 FB 当中随便挑一个点出来，我随便挑，假设叫做 M。那么对于这个 M 来讲，你可以发现，你可以对过来，然后对下去，你可以发现到说，你在区间 AB 里面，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点 C， 这个 C 点的函数值恰好不多不少就是 M。对，你可以直接随便选啊，比如说这个点叫做 M prime。对这个 M prime 来讲，你可以发现到对过来对下来，对你的点叫 C prime， C prime 它的函数值。所以所谓的中间值定理就是说，你在我们所要的范围里面随便找谁，这个人呢，他一定是某个点的函数值。好，这叫做 IVP， 它的一个叙述。好，所以我们把这个叙述给写下来。如果说 f 在这个 AB 的 B 区那个点去，而且 FA 小于 FB。这里的 FA 小于 FB 在这个图像上面是代表这个意思。那当然哦，这个图也不一定要这样画，你也可以这样画，就是 FA 比 FB 还要大、哦、也有可能也可以啦，就是你可以把这些条件稍微改一下，也可以得到一个类似的定理、哦。但是我们就只专门重点在讲这个情况、哦。如果说 FA 小于 FB， 好，那么现在如果说我认识这个 M 呢是介于 FA。FB 之间的话，那么你一定可以找得到一个点 C， 这个 C 是在 AB 区间当中满足 FC 的结果，刚好不多不少就是 M， 这叫做 IVT 中间值定理，就是这样的一个概念。那 IVT 到底可以干什么用？又或者说我们刚刚讲了这么多、啊、就是刚刚讲了什么最大最小值定理，或者叫极值定理，或者说我现在讨论的叫做 IVT， 不管是最大最小值定理或者是 IVT， 它跟我们过去学的定理到底差在哪里呢？最主要的差别在于说，我们过去学到其他定理、哦、它的重点就是在于我们用了这个定理可以拿来去计算某些东西，比如说我们之前讲过的多项式跟多项式相处的极限，那你可以写一个定理就告诉我多项式跟多项式的极限可以很容易被计算出来，那可能你还有其他定理可以帮助你去计算某些东西。但是这两个定义呢、这两个定理呢，它并不能够帮助你做任何的计算。首先你可以知道说，像这个定理好了，这个定理呢它只告诉你说你可以找到一个点叫做 C 好了，这个 C 呢满足它的函数等于 M， 但是它并没有办法告诉你 C 等于多少，我不知道。而且呢它不只是跟你讲说这里的 C 不知道多少，甚至是这里的 C 有几个它也没跟你讲，它只告诉你说 C 是有的，他并没有说 C 有两个还是三个，可能无限多个都可能，他只跟你讲有，那有到底是多少我们不关心。所以呢很多人呢可能在一开始看到极大值的定理或者是看到这一个中间值定理的时候，会觉得这种定理它根本没有任何用处，就是不知道它可以拿来干。但是这里必须要跟大家讲一下，这种定理呢在数学里面叫做存在性定理，意思是说我们这些定理它虽然不能帮助我们计算，但它至少可以告诉我们说，它能够保证存在某些东西。那这种存在性的这种定理呢，它其实在数学里面是非常有意义的，非常重要的。为什么它很重要？我们举个例子，来特别彰显它的重要。彰显重要性的方法有很多。那这边我就讲一个例子，就是来讲一下，如果说我们现在不彰显存在性定理的重要，那会导致什么样的后果？来，我们现在来证明一件事情哦。证明一个事情就是，这里最大的正整数是几？好，正整数你知道是1,2,3,4,5,6,7,8等等吗？那下面的话，我要证明最大的正整数是几？你自己来看一下，到底证明哪里出现了问题？这里是这样子。好，现在我就假设呢？这里的最大的正整数，它等于是叫做 n 好，好，假设 n 是最大的正整数。那我们知道什么事情呢？既然 n 是最大的正整数，所以呢 ，n 这个数字哦，
最大嘛，所以它一定大于等于任何的正常数。那 n 呢？你上面做一些运算，比如说 n 加一、n 加二、n 加三，比如说你把它做平方，一个正整数，不管说加一、加二、加三或是平方，它都还是正整数嘛。但是你要知道 n 是最大的，所以呢 ，n 呢，它就一定是大于等于平方，因为 n 正对啊 ，n 最大。那这个最大的正整数呢，一定大于自己的平方。但是呢，我们要知道一件事情。我们知道说，在正整数的世界里面，一个数字的平方一定大于等于原本自己的数字嘛。比如说3的平方一定大于3，5的平方一定大于5，所以我们一定会知道说 n 呢是相等于平方。前者的原因是根据 n 是最大正整数来的，而后面的这个不等式的根据是根据完全平方数的性质来的。所以当你有这两个叙述的时候，你可以发生什么事情呢？所以对的 n 呢就等于正平方，意思是什么？就等于是正一或负一，但是这里是正整数，所以那就等于一。所以呢，我们从这样的过程当中，你就可以发现到说，如果我们假设最大的正整数叫做大 N 的话，那么你就可以发现到它的值就一定要是一了。好，这个定义就证明，显然这个谜一定有问题嘛，它是错的，它是错的。但是为什么我要讲这个错误的例子呢？原因就是在于说，我们的第一个步骤其实它产生。就是你凭什么可以假设有最大正整数？当你假设有最大正整数的时候，其实你就隐含着一件事情，就是你隐含着已经相信了正整数可以有最大的人。但是你其实知道正整数并没有最大的人嘛，所以这里就牵扯到了一个东西叫存在性。就是在数学里面很多场合之下，我们往往在做一些存在性，在做一些计算的时候，我们可能会假设说，假设这种东西叫做 x， 然后所以经过下面的步骤，我们可以把 x 算出来。很多情况它是对的，但是呢，有另外一种情况，就是你假设一个东西叫做 x， 但是呢，你接下来算出来的东西，因为你的 x 可能不存在，所以你可能会导致算出了一些很奇怪的结果。OK， 所以这个是一个存在性定理它为什么重要的一个主要的原因。那当然，这是指数学上面的原因。下面的话来讲的是，像这个中间值定理它到底可以来干嘛？好，我们先来看一下。好，你可以干嘛？那这里讲的推论的英文叫 corollary， 基本程式 cor， 好，讲个推论，这是中间值定理的推论。那这个推论呢，有个名字叫做 Bordano 定理，听起来很抽象 ，Bordano 好像没听过。但是 Bordano 定理呢，你们高中肯定学过，高中肯定学过。Bordano 定理的中文叫做摊根定理，应该有吧？高中的时候，好，叫摊根定理。什么叫摊根定理呢？摊根定理的叙述是这样子的：如果说 f 它在 a、b 的 b 区上面连续，而且 f a 乘 f b 小于两个点单元运行函数之后相乘起来小于，这意味着什么呢？这意味着说一个正一个负。如果说 f a 正的 f b 负的，代表说什么意思 ？f a 正的 f b 负，就代表说。假设你函数 f 是连续嘛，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你一定会有个点，这个点的函数值是零，对吧？这就是摊根定理。所谓的摊根，看就是什么意思？找到的意思。根什么意思？就是等于零的解。那你可不可以找到一个让它的值等于零的解？有，就这个点。好，这个点让它的 y 等于零了，所以解可以找到。但是这个解等于多少呢？我并不知道。但是这就是所谓的摊根定理。好，所以呢，我们现在来看一下。这个摊根定理呢，文字叙述的后段就是写说则这里的你一定可以找到这个 c， 这个 c 是在 ab 的区间里面满足说 fc， 你的确可以找到一个 root， 可以找到一个根，可以找到一个 g， 都行。那为什么会说这个摊根定理是刚刚这个中间值定理的一个特殊情况呢？你可以想一下。自己想一下，你把这整个图平移一下，就是把这个 x 轴往上平移一下。当你平移一下，就平衡变这样子，这是 x。当你变这样的时候，那你的 n 变多变多少？你的 n 变成零，你的 n 变成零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如果你的 fb 是正的 ，fa 是负的，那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 n， 使得说你可以找到一个，你可以找到一个点叫做 c，c 的函数值是零，那这就是摊根定理。所以呢，中间值定理是一个
看看电影可以过。看看电影呢是一个中间值定理的一个特例，所以这是这边想要跟大家交代的。至于看看电影可以解决什么样的问题，我们来举个例子，来举个例题，这个例题是我们课本里面的例子。就是课本的第二例题哦，这例题是这样子的，就是说，现在他希望我们去证明 x 三方减 x 减一等于零，在这个方程式当中，它一定会有一个介于一到二的根，一定会有介于。一到二，等等，好，下面要去说明这件事情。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证明的显然，它并没有告诉我们，并没有要求我们把这里的根给求解出来，甚至是这里的方程式呢，它是一个三次方程式嘛？你们以前国中、高中有没有学过三次方程式的解公式解？没有嘛，对不对？你们以前高中的时候，你可以又或者说从国一开始。国一学了一元一次，国一下学期学了二元一次点立方程式，国二的时候学了一元二次，国三的时候学了一元二次方程式的图形。那高中呢，基本上有告诉你一元三次的图形，但是并没有告诉你一元三次方程式的求解，就是他没有告诉你怎么求解一元三次。所以呢，既然他没有告诉你一元三次方程式的求解公式，那就显然的告诉我们说，这个方程式你不能直接硬解出来，啊，不能硬解出来。好，那既然不能硬解出来，那是你又希望可以了解它的根的这个范围的话。要怎么了解呢？显然，他这里告诉你是介于一到二嘛，那范围都已经跟你讲一到二，那我们就怎么样，把一带进去，把二带进去。好，所以我们这边就给了形象，就是说 ，f(x) 是 x 三次方减下 x。那对这个函数来讲，我们可以首先知道说，因为 f 它在一二这个区间连续。而且 ，f 一等于多少？算一下，一减一加一，一哎，抱歉，一减一减一啊，这是减，一减一减一负一，太小了。然后另外一方面是 ，f 二就会是什么呢？八减二加二，八减二减一是多少？等于五，等于。所以你可以知道说 ，f 一跟 f 二相乘起来是负的嘛？那既然相乘起来是负的，这意味什么事情呢？根据刚刚的这个看根定理，所以你可以找到一个点 C 呢是介于一到二之间，满足 FC 等于零。那既然 FC 等于零，就意味着什么事情？就意味着这个里的 C 呢，就是指这个方程式的一个根，就是你可以找到一个根介于一到二之间。好，这就是一个看根定理的一个例子啊，一个例题。那当然可能会有些同学会比较好奇一点，就是说。既然一元一次、一元二次都有公式解，那一元三次、一元四次、一元五次有公式解了。好，那一元三次有公式解，就是对于任何方程式来讲，这是个题外的话，就是 a x 次方加 b x 平方加 c x 加 d 等于零。这个方程式它是有公式解的，就是你可以把 x 的三个解给解出来，而且真的公式是可以写出很长、很长的串。但是这个公式呢，高中不教。那什么情况会教呢？大学也不会教。那什么这一道题什么时候会教？比如说一些高中的自由班会教，因为这个在我们现在不管是高中的正常的课堂上的教育，或者是我们的微积分的课堂当中，教这个公式用处并不是很大的。好，第一个当然就是你很少要真的要去解个三次方程式。再来第二个原因就是它的公式解非常的冗长。好，但是具体怎么解它其实不难，它可以用它快公式解，它的公式解非常不会到太难，只是有点复杂。那四次方程式呢？就是你可能多加一个什么加什么 b x 次方，好，四方程式也有公式解，也有。那你可能想，那五次呢？六次呢？七次呢？好，那有个结论是这样子的，这个结论是由阿贝尔提出来，一个很有名的数学家，阿贝尔，他是一个代数数学家，但是他人生生平活不到三十岁，大家对他的故事有兴趣可以查一下。阿贝尔这个数学家呢？他就证明了你的方程式只要大于等于五次，就是多项式的这个次方大于等于五次的话，它就不会有公式解，一定不会有。
我这里公司也是指任意的子公司是都不会用。你没有提出的公司解出来，他真的是解出来。所以这个是关于这个看跟定理的一个例子。好，我们再继续往下看。刚刚看完了看跟定理的例子，现在呢，我们再来看一个例子。那这个例子呢，是大部分微积分课本里面都会有这样的一个例子，它非常的经典，非常有名，叫做固定点。我们写一下。啊，这里像刚刚讲的那个代数方程式没有公式解哦，这种东西的证明呢，绝对不是我们现在的微积分课程可以教的了，那个是要等到数学系的大二的课程才会去证明。好，来，我们来看一下这个例子。这个例子叫做固定点。好，固定点。什么叫固定点呢？来，假设有个函数 f， 它是一个从 a b 到 a b 的一个连续函数，它属于 c a b。这个函数它是定义域是 a b， 对应域也是 a b 的函数。那图像上是长这样子，这是 a b， 然后这个是 a b。好，所以呢，你可以看出来它的函数它会长什么样子。请注意哦，定义域是 a b， 但是不代表它的值域也是 a b 哦，所以它可能长这样。它可能长这样。好，那这个定理告诉我们什么事情呢？它告诉我们，在这个函数曲线当中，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点。假设这个点呢，稍微瞄一下，在哪里？在这里。好，你一定可以找一个点，这个点叫 c。这个点它的函数值，对不对？也是 c。也就是说，这个点呢，它有什么特质？它这个点它的特质就是说，你把它丢进去这个函数里面之后，它的结果跟原本一样。那既然结果跟原本一样，那这个点就是固定住，它不会经过，它不会因为这个函数而影响它的结果，而影响它的值。其他的点可能会影响它的值，但是呢 ，c 这个点它不会，并不会影响，并不会影响。所以我们先把这个定理的叙述给写一下。好，如果说现在有这个函数给你了，则你可以找到一个 c， 这个 c 呢，它是在 a b 的开曲线里面。满足说，不一定是开曲线的 ，B 曲线。满足说 ，FC。你会有这个结果。好，下面呢就是这个例子，它只是一个看跟定理的一个应用了。大家来看一下它的原理。好，看一下它的原理，这是一个蛮经典的例子。这个原理是这样的，有一种情况是。如果 FA 它的值就是 A， 那你 A 就是固定点了，就结束了。如果你的 B 的函数是 FB 就是 B， 那 B 就是固定点了。所以呢，如果 A 是固定点，或者是 B 是固定点，那请问这个定理还需要证吗？就不用证，对吧？因为我是目的是希望你可以找到一个点 C， 这个点 C 带进去函数 F 之后，它的值是 C， 你又希望你可以找到一个固定点。那如果说你的 A 或 B 是固定点的话，你这个定理就不用证了。好，所以我们下面呢就假设。A 跟 B 都不是固定点，因为如果说 A 或 B 其中是固定点的话，那你这个定理就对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就假设 FA 不等于 A， 且 FB 不等于 B。好，我们再来看一下怎么做。下面呢，我们来做一件事情。来，所谓的固定点就是指 FC 等于 C， 那 X 跟 Y 的结果都一样，那这种点它在哪条直线上面？这个点它应该在这条直线上面。就是这条直线，我用另外一个颜色，拿个蓝色好了，它停在这个直线上。啊，这个直线是哪一条直线？这个直线叫做 y 等于 x， 或者说是 f(x) 减 x。好，那为了研究这件事情呢，我做一个操作哈，就是我们令 g(x) 等于 f(x) 减 x。我们看一下会发生什么事情。令 gx 等于 fx 减 x， 来哦。首先，我们知道说这个 g 哦，
这个 f 是什么？这个 f 是一个在 a、b 区那边连续的函数。那这个 x 是什么呢？也是个连续函数。那两个连续函数相减是连续函数嘛？所以我们从这边就可以发现到，这个函数 g 呢，它显然也是一个连续函数。另外一方面，我们知道说来哦 ，ga 多少 ？ga 它等于是 fa 减掉 a。那 fa 减掉 a 来要注意 ，fa 在这里不等于 a 嘛 ？fa 不等于 a。那 f 丢进去之后，它的结果一定是在 a 到 b 之间。那你的 a 的结果不等于 a 代表什么意思？就是代表说 a 的结果一定比 a 还要大，对吧？因为A 的结果不等于 A 嘛，那但是你的函数值一定要介于 A 到 B 之间，所以 A 带进去这个函数进去之后，它的值一定比 A 还要大，也就是说这个 FA 大于 A， 大于 A。那大于 A 的数字减掉 A 的话，它变成这样，它变大于 A。好，所以这是第一个发现。再来，我们可以知道说 FGB 的话，它就是就是什么 FB 减掉 B 嘛。那我们知道 FB 它不等于 B 吗？那 FB 不等于 B 的话，我们来注意你的 A 到 B 之间的数值，不管带进去这个函数里面，它的结果都一定要在 A 到 B 之间。但是你的 B 的结果又不等于 B， 所以说它的 FB 的值一定怎么样？一定要小于 B 嘛。好，所以它小于 B。啊，小于 B 的数字减掉 B 之后，它一定怎么样呢？它一定小于零。所以你可以在这边，你可以发现到一件事情，就是你找到一个函数。这个函数它是个连续函数，就是 g 2 g 是个连续函数，而且呢，它有一点它会大于零，有一点它会小于零。根据看看那个比，你一定可以找到什么？你一定可以找到一个 c， 这个 c 会使得说 g 代入 c 的时候等于零，所以你可以把看根好，所以你可以知道说存在一个 c 属于 ab， 满足说什么事情呢？满足说 g c 等于零，这是看根。那 g c 等于零什么意思？或者我写箭头，意思是什么呢？意思就是 GC 等于什么 ？FC 减 C 嘛，也就是 FC 减 C 等于零，代表是 FC 等于 C。那你这样不就找到一个固定点吗？找到一个固定点，是你的确可以找到一个点的。这个点呢，它是会让这个函数带进去之后等于自己的。哦，那在数学里面呢，固定点的定理非常非常多。那这个算是众多固定点定理里面，可以说是最简单的一个定理。那它背后的原理就是利用到中间值定理，或者是用到开根定理，马上得到的一个结果。那在生活上面，开根定理或者说中间值定理到底有什么样的用处呢？其实有啦，就是说过去哈，比如说像是在好像是美国的一条法律吧，就是我们会看什么呢？我们看的是你的交通上面，你的车子会不会超速。那你知道在高速公路上面会有一个什么测速噪音机吗？那在我不知道是哪一年的法律啊，就他们的测速噪音机呢，它并不是有一台相机一直盯着你每一台车，并不是，而是说他们会考虑做一件事情，就是假设是站点 A， 就站点 B， 那可能比如说我们政府规定在这两站之间的你的时速最多不可以超过100，不可以超过100。那如果说这段距离是两 km 好的，两 km。但是结果什么意思？结果说，结果假设距离是200 km， 200 km。结果说有一个人，他只花了一个半小时就从这个点进去，从这个点出来，那代表什么意思？代表说他一定超速了。为什么？因为现在他只限速100，那在只限速100情况之下，总长度200，那你一定要怎么样？至少开两个小时。那如果说你开了只有 1.5 小时的话，或是少了两小时，那我根本不用知道说你在哪个地方真的超速，但是我可以利用开根定理这个条件，或者说利用中间值定理这个结果，你就可以知道说它一定超速。所以这是中间值定理的一个实际上的一个用途。OK， 好，所以大概就是这个样子。